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呢是国庆节，在这里首先要祝全国的观众朋友们国庆节快乐。今晚呢，我们 CCTV 空中剧院在上海天山一副舞台为您现场直播《空中剧院2013上海行》京剧《凤还巢》。那么从今晚开始一直到10月7号，空中剧院将会在这里为您带来连续7天的现场直播，来自于全国各地众多的戏曲名家将会相约在天蟾一副舞台，为您带来京剧、越剧两大剧种的经典大戏和精彩的折子戏，真可谓是名家云集、群星璀璨、好戏连台。所以观众朋友们，您一定不要错过。那么在我们现场直播的同时，在新浪微博 CCTV 空中剧院官方微博上在进行同步的网络微直播，欢迎大家在微博平台上和我们互动交流，分享您的看戏感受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的精彩好戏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一起来欣赏由京剧名家董媛媛、孙正阳、萧润年、罗常德、张克、金喜全主演的京剧《凤还巢》。坐这您看青山露水实在可
上哦，真乃美景呢。文中永不动弹，其中水悠悠，绕村流转，刘德清好意思啊，快马加鞭，跟着天水清，天水清。我家千岁叫你呢。哦，啊，
老先生学生有礼呀。相公少礼，见过知千岁。这位尊长请来见礼。哎，罢了罢了罢了，请坐，请坐。来来来，待我奉敬一杯。有道是，长者此，少者我，不敢辞。你瞧，他倒念念有词。干！请问相公，尊姓大名，哪里人士？学生，姓穆，名居易。乃京兆人士，先赴两邦兵士，一曾在一朝为官。孙大人容忍哪里？这个，先赴穆建业，曾任吏部之职，只因得罪刘金，一家俱被其所害。是我一向在外读书，未遭杀戮。如今刘金已死，方好赤头露面。想我一家一寒士，有日长者您问。有一位侍郎陈仆，你可晓得？陈侍郎乃是先父同年好友，你可认识于他？你认识他吗？一向在外读书，先父的好友，多问一时面。这就是陈老先生，原来是陈家银子，小知不知，多有得罪。来来来，从简以礼。先知少礼，请坐。有座。老贤侄啊，啊贤侄，自你全家遭祸，我日夜挂心。今见贤侄如此英才，真不愧是忠良之后啊！哎呀，您不夸奖了，怎么着？他也是官宦子弟，真是。哎呀，看起来他老子不会为官呢。怎么？这但分留下点积蓄，也不会这样啊！啊，您们啊，天色不早，小侄要告辞了。啊，贤侄。本月十五日乃老夫的寿辰，那时请国府一叙。小侄定当天去拜寿。国还有事要与你商议，你要早些来呀。哦，小侄今即告辞了。怎么着？这个本月十五日是老先生的千秋。真是，那我也要去拜寿。不敢劳动千岁呀、啊。哎，先别来个挡驾。哎呀，如此我奉请千岁。嘿嘿，这不急了。哎呦，天不早了，我得跟您告辞了。小子，哎呀，走，哎，走，是。家园。回府小百姓有与不忘忧，
院，有请夫人小姐吃汤。有请夫人小姐吃汤。是见娇女，共侍洗礼，有面之。夫人，请坐。参见爹爹。罢了，一旁坐下。什么？薛燕往哪里去了？是啊，他往哪里去了？大小姐把后花园当秋千去了。快快换当天来。绣妆爱树上打摇摇爸爸妈啊姐姐有礼哎妹妹请坐。哼，我把你这蠢丫头，一天到晚金子贪玩，不读世事，将来看你怎生得了啊？哎，我说你这是诚心找茬是怎么着？我刚出来端了半天了，还没开口呢，就说我的不对。那么大岁数，既不讲文明，也不懂礼貌。是啊，你看你妹妹是何等的举止，再看看你这个样儿，每日贪玩，不惜珍馐，日后我看谁家来要你哟？哟。你也跟着起哄了啊，一来就说我妹妹好，说我长得不好，你也不想想，我妹妹乃是个二娘所生，二娘长得就跟天仙似的，生下我妹妹来一定也错不了啊。我是你养的，你瞧你那个长相，就凭你这样的古老机器，也就出我这样的伪劣产品了。娘不要生气，啊，姐姐，不要这样胡言乱语，是父母生气呀。哪儿啊？他们一来就说我没有妹妹好看，我就不乐意听这个。姐姐的相貌本来的不丑啊！哎，还是妹妹说话我爱听。是啊，咱俩走在一块儿啊，都说我们俩人像一对姐妹花一样啊！啊，姐姐，以后我们要好好的。
么他们没事招我生气？还不与我吃去！哎呦，走就走！你们瞧我不顺眼，我瞧你们还别扭呢。哎呦，我呀不跟他们怄气了，干脆我呀还是一个人到后花园去打秋千去喽。然
程老先生寿诞之期，未得受礼，前去拜寿。来呀，来呀喽，是喽。小子在路前引道，城府白寿头一套，寿辰来了许多亲朋好友，只是不见穆公子到来，不知是何缘故。家园有，有请二小姐吃糖，有请二小姐吃糖。是他就要前来，我儿苦在暗中偷去偷去，以下日何告知为父，也好做一定夺。弟弟是哪里话来？女儿婚姻之事，应有弟弟所知。话虽如此，此乃我儿的终身大事，岂肯草草了事啊？是，儿孙命就是。这便才是。哎，走走走。程老先生家中不必通报，我们是莫逆之交，跟着我进来吧。是了。哎，程老先生在家吗？程老先生在家吗？程老先生在。啊，我儿回避了。长得真不赖，过目难忘啊。啊，天岁来了。哎呀，老先生、啊、我是来给您拜寿的。这就不敢当啊。哎，等一等。来呀。走。脱去我的禄衣，换上我的寿衣，好与老先生拜寿。哎，是喽。哎，老先生，啊，您请上座吧。
哎，那我就冲上客了，愿您寿通山岳，寿比南山，寿山福海。哎，这么着吧，您与天地同修，日月同老。多谢天岁呀！来呀，哎呦，拿我的礼单来。是了，老先生，这有点小意思，请赏收吧。天岁的礼单不敢收受啊！哎，瞧不起我是怎么着？如此愧林了。哎呀，这不结了。来呀，有城府的贵界，每人赏银一两，细绢一匹，拿过去。我不谢过千岁，多谢千岁，不必谢，小事一端。北的圣教与千岁统一。哎呀，寿酒我是一定要喝的，等一等，来呀，有。脱去我的寿衣，换上我的便服，好陪老先生饮酒。哎，是喽。老先生，天岁请。请。天岁请。老先生请。来来来，我来回敬您一杯，愿您满福满寿，做个长生不老的老寿星。多谢了。哎，我说小子们，天帅，天这么热，倒是伤人了。是了是了是喽，明年今天还与您拜寿。闻得穆公子前来拜寿，带我来偷去偷去。看穆公子身旁有许多人侍奉，定是个富贵人家，我不免将大女嫁过门去，日后定享荣华富贵哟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报了号了就不要再删了。是是是是是，再删就打起来了。是是是。啊，千岁，再饮几杯。哎，哟。天儿不早了，我得跟您告假了。哦，好好好。来呀，有，穿上我的路衣，我好赶路。哎，是喽。哎，这件衣裳刚才不是穿过了吗？没多带，就这一件。怎么我穿过的衣裳还给我穿呢？没了。记着，哎，我穿过的衣裳就不能再穿了。是是是是是。我要是弄这种低消费，老百姓还怎么过小康的生活呀？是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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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记着，哎，记着了，记着了，记着了。老先生，跟您告辞了。千岁满足。哎，请留步。哎，走走走。哎，是是是是是。天到这般时候，怎么还不见穆公子到来？啊，您不？啊，贤侄，你怎么此时才来呀？小侄早已来了，只因本寿人不能得见。有满了，先知请。请。您则请上，代小侄拜一寿。身受你了，先知请坐。有座。家院看酒。
职，我有一事要与你商议商议呀。因本有何进言，请将当面。老夫此女虽为此事所生，倒也聪明秀丽，我有意将她许配于你，不知贤侄意下日何？哎呀，您不不起汗威有此婚配，只是小侄一贫日下，品力毫无，哎呀，惭愧的紧呐！这些小事何足挂齿，这四月初二日乃是良辰吉日，即当大发小女过门，一切动用之物老夫子差人与你们送去就是。哎呀，如此多谢岳父，小婿告辞了。慢来慢来，你看天色不早，贤婿就在舍下暂住几日一日活。就因岳父家佑啊，打扫室房，以你姑老爷下榻。是，朕那是一招风快速，何日报身呐？贤婿随我来了。Thank you.
的。人说妹妹长得好，我说奴家长得俏，人人全都喜欢我，见我的容貌哈哈哈笑。听我妈说呀，布郎住在了书房了，我打算去找他，跟他谈谈我内心的痛苦。我怕我妹妹也去，在那儿碰上了多不合适啊。有嘞，我呀先到他屋里去探听探听。妹妹在屋里吗？哦，姐姐来了。妹妹在屋里吗？姐姐有礼。妹妹请坐。哎，咱们坐着说话，坐着说话啊。啊，姐姐啊，今日打扮的这样花枝招展，不知要往哪里去呀？哟，我今儿个才花枝招展呐、啊，我天天不都这么如花似玉的吗？妹妹，听说木狼住在了书房，我来找你，咱们姐俩去陪着木狼说会话，你瞧怎么样啊？姐姐此言差矣。何差呢？你我乃是女儿家，怎能去到书房与一外人讲话呢？哟，木狼他不是外人呐。真是，他不是外人呢。他是你的未婚夫啊。哎呦，还怕害臊呢。是姐姐的什么呢？是我的妹夫，我跟他聊聊天也不要紧的。姐姐，以小妹看来，还是不去的好。哎呦，咱们不去，他一个人待着多闷得慌啊！有弟弟陪他谈话。傻妹妹，别跟他说的是一种话。我们姐儿俩去了，跟他说的是另有一种话儿啊。你把的不是起来了，我是不能先去的。得了，好妹妹，咱们一块儿去吧。不去。一块儿去。不去。你不去，你不去，你爱去不去，你不去我去。你去呀。我也不去了，我。你怎么又回来？我到那儿陪着他，替你给他解闷，我才不去呢。姐姐与他解闷，与小妹伙担忙。得了，好妹妹，咱们一块儿去吧。不去。得了，一块儿去吧。不去。你不去。不去。一块儿去，一块儿去吧。哎，不要这样拉拉扯扯的。又嘚拉拉扯扯了。可是这么着，我要去了，你在后头跟着，偷偷的瞧我们俩人，让我看见我可饶不了你。你去呀，拿过蓝色玉笛。你爱去不去，我去。哎呦，他不去，我打心眼里也没打算让他去，我呀还是一个人去喽。
的时候，我妈说孩子，你要到了书房，见着了木狼，可千万别害臊啊！哎呦，我的老天爷爷，我长这么大就不懂得什么叫害臊。到了，我叫门去。别忙，我叫门说我来了，他要不开门怎么办呢？有嘞，我呀冒充我妹妹的门的叫门，他准得开开。啊，母狼开门来！外面何人叫门？奴家是我弟弟阴道，你在释放毒誓，我怕特地前来临教临教。哦，原来是小姐到了，临教儿子实不敢当，待我与你开门。开门来了，哎呦，可好了。小姐在哪里？土狼在哪里？小姐在哪里？土狼在哪里？小姐在哪里？哎呀，害怕，这书呆子八成是聊斋看多了，拿我当做了迷人的狐狸精了，对不对呀？即使小姐到了，请至门外月光之下，一拜天地方好答话呀。什么还要先拜天地呀？哎呀，真是老一套啊！我们这会儿啊，都实行的是先同居后结婚。哎呀，小姐请啊，咱们一块儿走。小姐请，咱俩挎着膀子走。小姐请，挎着膀子走。你去！哎呀哈！哎，怎么把我给推出来了？你开门不开门？不开门，我可踹门了！你瞧，这是怎么话说？你怎么纯丫头做什么来了？你到这儿干什么来了？你还不用个官老下去？干嘛那么厉害呀？那么大岁数了，干涉我们的自由恋爱。哎呀，爹爹，当时这个纯丫头做出什么丢丑之事，我不免去至上房问过这个老七婆再做道理呀。哎呀，假杀人也，有生以来不曾见过这样的怪状，怪到陈家年本将他的女儿许配于我，并不要我半点聘金，原来他的女儿生得如此丑陋，难以婚配，想我母居矣，虽然贫穷，岂能要他
这样的女子，怎奈他家有预定四月初二日就要与我们完婚，哎呀，这凭怎么去？闻听人言，洪元帅连立胜仗，镇灭军务，我不免前去投效于他，倘得一官断职，再另定婚配也还不迟。这般时候我也不必睡了，趁此私下无人，待我逃走了吧。是这样的健壮啊，公公夸
奖了，只是不称之中，能源者甚多，为何身上偏偏岂有恼羞啊？这是红宫的奏请，老先生就不必太谦了。我有一事奉求公公，请讲。这四月初二日乃是小女国门之期，待等婚事完毕，再赴大义日何？程大人罢，此言差矣。何差？你只知道出嫁的女儿，难道说军国大事就不要紧了吗？如此我即刻前往，就是这便才是。公公请至书房待茶。请。丫佑啊，有请穆公子。有请穆公子。穆公子不辞而别。穆公子不辞而别。啊啊，穆公子啊，穆公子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我已择定四月初二日与你完婚，你为何不辞而去呢？家园，有此事不可叫夫人知道，你要记下了。是是是啊，这又是从哪里说起呀？
我何不到四月初二日那天假冒木相公明月，把他女儿娶过府来，我们俩人结为夫妇，满打的侍郎回来，我们这儿木已成舟，谅他也说不出什么来呀。哎，正格的嘞，还敢把我朱千岁怎么样嘛？哎，知你一定小子们会服。哎，是。将他带到大营，献于洪公，是必